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千羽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拆一些盲盒，然后还有顺便分享一下，这是我刚刚在 7-Eleven 看到的，有琪琪弟弟的午后红茶组，就觉得蛮可爱的这样子。我其实已经有计划要再拍拆盲盒很久了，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加上现在要过年了，所以货运等等的都有一点点的慢，所以呢等了半天，原本只有这两个，然后今天终于这个也到了，这是我在52 Toys 旗舰店买的，所以它是搭飞机来的，这是人生第一个52 Toys 的纸箱，然后我买的是这个。现在还有点看不清楚。这是咕噜咕噜汪，他们办新会员的时候会免费送一个，然后我又再买了一个，所以总共是2个。因为这个送来的有一点突然，所以为了要赶快可以上片，我今天就没有化妆，所以我就用了一下滤镜，这样子让气色看起来好一点，大家应该不会介意吧？我们先来看2个蜡笔小新好了。其实我自己觉得泡泡玛特跟52 Toys 的盒玩的话，其实我好像52 Toys 买的更多一点点。泡泡玛特除了巴尼之外，我完全都没有买其他，但是52 Toys 的买了很多，因为52 Toys 它就是有很多那种动物的，像是之前有一些那种不二马大叔啊之类的，也都是跟52 Toys 合作嘛。然后蜡笔小新也都是52 Toys。这2个的话，我都已经看过了。然后一个是我在网络上面买的指定款的小新，因为我觉得他这一次就是有很多角色的。然后我觉得以我的非洲手气，应该是没有办法抽到小新。那另外一个是我在逛街的时候，就是有看到一间店，然后已经开始有卖这个，然后我就想说去抽抽看可不可以抽到隐藏版之类的。结果呢，我又拿到了一个跟我最有缘的角色，你们知道是谁吗？我现在打开来。正男，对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只要去扭蛋，然后如果那一套里面有出正男的话，我一定第一个会扭到正男。像那个什么玩雪的也是第一个扭到正男，玩水的也是第一个扭到正男，然后这个又抽到正男，真的是这一系列的话，我最不想要的是妮妮、风间跟小爱。妮妮跟风间看起来很像带了什么瞳孔放大片之类的，就是看起来有点恐怖。然后小爱的话，我是觉得她有一点那种好像发福了还是怎么样，就是没有很喜欢。然后反而正男我觉得很还原动画，所以我对于抽到正男我还是蛮开心的。对，既然他就是跟我那么有缘，那我就接受吧，对不对？开来。好可爱哦，好大哦！你看，半团头，超大的车车。然后它的车都是这样子可以走的。正男的车呢是，咖啡色的，然后我不知道这是什么车，反正他们的车都是那种敞篷的，就是没有顶这样子。噔噔，正男好可爱哦！大家看得出来吗？它的头这边是有一点点这样子做立体的，就它不是完全平的这样子，然后很可爱。我觉得它脸真的是很还原动画。这样，它就手可以这样子很好的握着方向盘，然后还开车这样，然后它的头啊都是好像可以转吧？对，它的头都可以转，就这样。噔噔。可爱吧？我是觉得蛮可爱的正男。然后下一个我们就来看小新。其实我本来以为小新的重量会重很多，但我觉得它拿起来跟正男差不多就是卡片。
噔噔，小新的车车是蓝色的，然后我觉得长得其实跟正男的差不多。噔噔，小新本人，哦，小新超可爱的，可是我就觉得小新看起来就明显比正男大只啊，我觉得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错觉吧。形状跟神韵我觉得做的蛮好的，然后也是这样坐姿。然后手握方向盘，然后头也是可以转。它的这个方向盘真的不好放，我觉得。终于把它的这个方向盘卡进去，它要非常非常的大力，不要怕把它的方向盘弄坏，因为它很软。它的这个车啊，我觉得长得跟正男的差不多啦。然后手就是可以这样子，刚好的卡在方向盘。非常可爱，这个超赞的，就把它头转过来，噔噔。我看到很多人会把他们的头拔起来换，所以我们正男这次让你当一次主角，来，你看他们就可以换衣服穿。可是我觉得小新的身体好像稍微做比较胖，不知道看不看得出来，对不对？就正男原本的身体是比较瘦的，就会变这样子。噔噔，正男，你当一次主角了，开不开心啊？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这个咕噜咕噜汪。听说这个咕噜咕噜汪好像蛮大一只的，然后我很喜欢，我觉得超级可爱。我想要8个柯基，还有拉布拉多，不然抽到隐藏也不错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就来拆拆看。第一个。先不要看卡，第一个就中我要的，我最想要的8个啊，这只好可爱哦。然后它的狗狗跟尾巴是分开来的，我觉得我的运气爆棚了，哇，它做的超级精致。等一下，我装给你们看。你们看，就是它的这个眼睛、鼻子跟嘴巴都是做那种亮面的，因为眼睛、鼻子、嘴巴都会湿润的，所以它就是这边都做亮面，我觉得超可爱的。然后你看它的这个小肉球都有做出来，然后这么胖，你看它的肚子，还有可爱的屁股。超可爱的，然后它这个就是有一点点不倒翁，就是你就可以放着，然后它就会这样子晃，超可爱，哇，我超满意的。看一下它的卡片，它的卡片，可爱的8哥。下一个不知道会抽到谁，下一个就随便了，因为我第一个就拿到我想要的。我今天怎么拆袋都拆成这样？白的，哦，好可爱哦！这只是什么？阿拉斯加，阿拉斯加比较大的感觉，它的眼睛是那种看到食物非常兴奋的那种感觉。那这个就是阿拉斯加，阿拉斯加的话，它的眼睛、鼻子跟嘴巴，你看也是做亮面的，然后它的舌头是有一点这样。歪歪的，很可爱，眉毛一大一小这样，然后手手也是哦，太可爱了，然后这么肥，尾巴比较长，你看这样子看起来就很想给他们零食吃啊，这样肥嘟嘟的这样子，哦，这个我好喜欢哦，这个超赞的，然后2只就可以这样闻这样子，啊，太可爱了，我非常满意。然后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红茶，这一只应该是弟弟吧，对不对？这只应该是弟弟。我比较喜欢它的那个牙齿有2颗，我比较觉得这样子看起来比较可爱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它这个造型哦，它是这样开，好方便哦。琪琪是头上戴了一个蘑菇的帽子，弟弟的话，他是坐在这个有点像是树干吗？树干里面，然后他就是这样子坐在里面，
非常可爱。你看它的脸脸，非常喜欢。今天的所有东西都太可爱了。好啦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今天简单的开箱了几个小小的盲盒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午后红茶的娃娃，希望大家还喜欢。拆完之后心情很好，那就希望大家看了今天这个影片也看得开心咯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最后别忘了订阅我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